我是觉得其实对于台东人来讲，我必须坦白说我很少去铁花村。不是台东人吗？当游客变多之后，台东人就不会再去。台东漫播，漫播台东。大家好，我是 Rita， 我是武山。我们这一集呢，先不要讲题目，因为有一些讯息要补答。这一集我们会访问，好，先介绍勉为其难，因为待会还要带到他们。好，那我们要来讨论台东的表演娱乐这件事情。到底台东表演娱乐有没有人看呢？我们找来在这个领域的 KOL， 就是我们的北海，跟我们的素素姐，大家好。等一下来讨论很多跟台东在地的心血泪史，心酸血泪啦。没有，还有从素素姐身上收集很多的经验，怎么样可以办到？就是我只要开一个这个电影，就是爆满，对，然后开很多的文化讲座，也都是大家都趋之若鹜，这样是要来跟素素姐请益一下，必须。对，那因为这一次的这个新年开始的这个节目呢，漫播 4.0， 其实我们有推出全新单元，叫做漫播信箱。你还要给我偷看小抄？这四个字多偷，被 Q 了，被 Q 了。漫播信箱，漫播信箱。所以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如果对于素素姐跟北海有什么想问的问题，都欢迎所有的播友们呢，可以点击资讯栏的漫播信箱连结，去留下想问的问题。那如果没有办法在这一集节目当中，也不用担心，因为我们有漫播特派员，对，将会在事后呢，会再收集一些大家所想问，叔叔或者是北海都可以再做一次回复，这样子。对，总而言之就是大家记得漫播信箱，那大家就是随时 follow 在那个设计中心的 IG 或粉专，可以事先提问，也可以事后提问，对，我们都会包办。那没有，有一些很奇怪的提问可以不回答吧？我们很喜欢很奇怪的题目。很奇怪的题目妈妈都寄过来，谢谢。哎、欸，其实我那时候看到，我觉得这个很像那个解忧杂货店的概念，嘿，对不对？有欸，你比较有文艺气息，我还说什么娱乐百分百。天女散花，对，天女下凡来解答。你看土死了，不会也很赞，才解忧解忧 real me 有啦啦，有解忧了。好，那我们今天回到正题。Yeah. 来聊一聊台东的表演娱乐，欸，很时事耶，欸，很时事，因为最近刚好就有机关枪哒哒哒哒哒哒哒，这可以聊吗？县长的脸书的贴文其实就有在提这件事情。是啦，我就但是我觉得大家其实都很热络的表达自己对于这件事情的看法，我觉得是很好的。我要来跟前情提要一下，因为有一些播友，有一些台东漫播的粉丝，可能没有那么 follow 到台东的时事。是，那台东其实最近有一连串对于可能艺文爱好者来说，会有一点点震撼、震动的事情，就是包含铁花村的音乐聚落。Oh my god！ 熄灯，你少在那个装，我掉泪啊！我要把某些人掉泪，你不是 don't care 吗？你少，我要把某些人掉泪。某些人，还有呢，铁花的步道市集呢，租金也有翻涨，这样子的狀況，怎么可以状况？还有呢，台东的故事馆就是承袭了成品熄灯之后，然后的台东故事馆也熄灯了。再熄灯啊！怎么会这么伤心难过？台东难道是文化沙漠吗？不是，我们不是。这边那么多艺文人，对，但是好像这一连串事情又有一点打击。那最近刚好县长也在他的粉专有发文，就说，是那一些在讲说很可惜的人，那可是有没有真的用行动去支持？是有没有花钱？还是要结束了才出现？对，还是要结束了才出现在那边，可能摇旗呐喊或者是伤心遗憾。但是事实上，平常的行动更重要啊。是啦，对啊，對，可能县长也有提出这样子的一个质疑，或者是对给大家的一个震撼的灵魂拷问。对，那对于
北海跟叔叔姐你们对于直接挖洞然后我想说干嘛吃我那我们先对于前面这一连串的熄灯好了，是是是是，有什么想法？谁要先？谁要先？大家就想说先要 real 一点哦，你们不要给我 gay bye 哦。可以剪，可以剪，真的啦，讲心讲心里话，心里话，心里话。先讲，我先讲哦。我是觉得，哦、我是北海，嗨，大家好。我是觉得，其实对于台东人来讲。我必须坦白说，我很少去铁花村。你是台东人吗？他刚刚开始的时候，我也觉得那边超棒，因为台东终于有个地方可以听音乐了。哦，是。但其实慢慢的、慢慢的，台东我觉得一个很奇怪的现象是，当游客变多之后，台东人就不会再去。哎呀，有哎、欸哦，你有点出一个重点。对，有哎、欸，因为刚刚其实那是谁问啦、啊、说什么顶轮牛肉面熄灯我会不会很难过，如果一开始我会很难过，可是他现在已经人满为患，都是观光客，其实部落人已经不再去吃了。嗯，对啊，嗯，有同感。对、嗯、就是观光客变多的时候，反而台东在地人就会觉得还就是没有感觉、啊、我们有社恐、人太多会焦虑。 对，人太多会焦虑。好，那等一下下一题要问说，那台东在地人都怎么去哪里听音现场的？我们部落到处都是啊，卡拉 OK 都是明星啊，是不是？有没有觉得突然、欸？有没有觉得在台东，就是苏明恩就在旁边，散步一就在旁边，就是他好像是也在我们生活中都在。嗯，哎、欸，刚刚问题是叔叔姐没回答，对，那我先等叔叔姐回答完。哦、我说回答那个铁花村，就是一连串的艺文的熄灯。啊，如果是我从累加这样看的话，我自己会觉得，比如说像铁花村的空间，因为都是朋友，所以我们会，会遗憾，可是会心疼，然后可是也觉得不要再撑下去了，因为真的很辛苦。因为这周遭其实以前是完全没有灯，只有铁花村有亮灯，可是他现在把那个周遭给点亮了，点亮亮起来之后，反而觉得一直在打压他原本的空间，很可惜，会心疼呐、啊。所以之前其实是没有那些热气球灯，然后也没有市集，外面的对不对？没有摊位，对不对？对对对，然后音乐也不会互相干扰。后来其实真的是互相干扰，然后我们也知道说，疫情期间这些活动都是暂停的，会心疼，会心疼，对对，心疼，心疼，因为真的很努力，而且一直有在培育台东的音乐学子，比如说陪伴啊，甚至、有课程创作，还有比赛、对对对，粉风，对对 对, 對、嗯、所以我觉得说铁花村音乐聚落是真的是从台东长出来的样子。刚刚有说到外面很快的就复制，其实也都是因为有前面的努力啦，是是是，我就复制文化一直都会在、他可能也不会说就换了一个谁，然后怎么样，其实我觉得复制文化它一直都会在。可是我觉得这些一连串的艺文活动的熄灯，其实就会让可能外县市的人他们也会有一个好奇，那我们可能台东在地人也会有一派的声音，就觉得说是不是对台东没有办法支撑，就是是不是真的这些艺文的爱好者、或者是这些会愿意付费去欣赏这些表演娱乐的人真的那么少吗？问一下那个最近那个前两年、啊、对受害者台东艺术节跟台东艺穗节在这两年的行销的总监，对总监，对总监，把泪水擦向你认为呢？台东的艺文人口的人在哪里？对，人在哪里啊？人在有这样子的观影的在这里，只有这些。啊、你确定那个是吗？不要请很多重点，你点到重点了。在哪里、喔、其实我觉得还是有蛮多人来看的，但坦白说，就是台东人口基数没有这么多。那其实看表演艺术的人，即便在台北，在这种大都市。它都还是有点偏小众，那你在缩回来台东市的人口的时候，你就会知道它的来看的人数就是会这么多这样，然后再来 是会非常多的表演会撞在一起、因为活动太多了。 对，而且我觉得好像台东因为
或者是说现在台湾有一个趋势，就是很多的政府案子，然后都就是那种免费的活动跟大型的表演都已经超级精彩了。那谁要花钱买票？叔叔姐你怎么看这件事啊？又 Q 到我了，感觉那边有怨念啊。感觉是谁这边有？哦，我先讲我自己小时候的经验好了。我就因为我是移居者，然后这些习惯啊在台北养成，我现在也回过头想说，是怎样的练习让我愿意付费进去看舞台剧，然后看音乐跟表演等等。然后就想说台北通常哎，拍手，我嘴巴在含着那个喉糖，我们都是刚刚 Rita 给大家吃的，很好吃，糖糕在这，对，所以就一直在那边这的。然后我就想说这样的练习其实培养到我愿意付费支持进去看剧，然后所以我刚刚有提到说20年前我刚来台东的时候，我反而是很讶异，比如说哎，我喜欢的，比如说啦，比如说我喜欢的果陀剧场来到台东，是，然后我就赶快看什么时候是早鸟票，结果发现哎，为什么不用票？哇，20年前其实就免费了，很多活动就开始免费了，就免费的。然后我就吓一跳说怎么那么好，为什么是免费？所以那时候我就开始在思考说为什么免费，是那怎样的团体可以来到台东办免费的？是因为在台北我们是一定要抢早鸟票，是甚至学生价是会有300元，然后300元通常已经是二楼了，然后最后面，然后我还要拿着望远镜看那个舞台上演员的妆，才发现哦，原来他们会画鼻梁，我们要不要上次也画一下鼻梁，在舞台上比较立体。然后接着就是 也是有小配包，比如说他灯开始在闪的时候，就代表前面空着的位置我就可以赶快 跑下去，是，所以这个是我们学生的小确幸嘛。是，那我觉得培养这样的练习，虽然是300，我可能会凑一下说哎，一年看个5个舞台剧，那我就1500去选择我喜欢看的剧。那一样来到台东我就发现哎，原来都不用钱。然后我那时候就想说，那如果需要花钱谁要来看？因为你都免费了，是啊，所以那时候我才在思考说哎，整个台东的一个结构啊，还有人口数，还有谁愿意付费买票的这些人。然后我自己好奇在刚移居来的时候就一直观察说哎，到底是谁来看？甚至我看到一些艺文活动，我就跑去看，就发现怎么没有什么人？因为好像很多都是为了核销而办的活动，反而我去现场，他们就吓到。是20年前我怎么看艺文活动？那时候没有 FB， 对，然后也没有什么的，没有 IG 这种，然后我是看《更生日报》哦，酷哦！那时候台东艺文活动就是会有登报宣传，对，好像也没有现在的艺文刊物这种。是，那我蛮有感觉的，因为那个小时候就是免费票的受害者，哎，或者是受益者，还是受益者也是受害者。但我一直到，因为我之前在表演艺术工作，就是担任优人事故的演员，是，所以会知道说，其实，在做一场戏或一场演出，它后面的辛苦跟它的累积跟日常的练习，是那。你就觉得说这些演出跟这些功课其实它是需要被付费支持的，它才会有更好更棒的演出继续产生，当然所以小时候不会付出，但是长大回来之后就觉得是需要花钱的，是，对，我觉得是可能就像你刚才有聊到，可能要从小去培养这样子的不管是幕前幕后或是观赏的经验，是都需要被经验的，是为什么北海，因为是受益者很容易理解嘛，就是你得到免费的票可以去看 那为什么你说你也是受害者？受害者就是就觉得因为你不用钱理所当然，他自己也是表演者应该很有感觉，对对对，应该说小时候我们就 在台东长大嘛，然后那个时候的不管是人口基数也好，或者是大家对于来看表演的这个习惯没有被养成，那政府表演主办单位呢主办单位就想说那我要鼓励民众来观赏表演艺术，但我觉得是利益是好的，对，但确实也造成了某一种恶习。你说是受害者的原因是因为第一个你是优人神谷，然后你发现说哦，你们到时候在推票房的时候会觉得蛮辛苦的，还是说你变成是你发现你自己因为从小到大你没有付费的习惯，所以现在其实你不太容易
想要付费支持，那个阻力有变高，是哪一种吗？还是我没有讲到的？我觉得是第一点。对，当你是表演者的时候，表演团队的时候，对，没错，就自食恶果了。结果现在又在 push 行销的部分，对，更是辛苦。对。但是北海好像有观察到，其实台东在这一两年，至少你负责的这个艺术节跟艺术节，其实你有发现到观察的看影的观影跟欣赏艺文活动的表演，其实它有某一种特定族群，对不对？没错，请说。特定族群吗？就是小子女啊，然后妈妈妈妈，对，女性觉得会比较想要关注这一个。对 对，因为我看你有写说好像那个医护人员跟政府的军工教人员其实是就是艺文表演人口的蛮主力的人群。对，因为毕竟台东这一个也是蛮大的族群啦。对，就是其实台东军工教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区块，那他们有稳定的收入是，对，然后有一些悠闲的时光可以来看表演艺术。但我觉得表演艺术并不只是，当然说是吃好吃饱才会去吃好这件事情，对对对。但我觉得这个表演艺术其实对于生病来讲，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会太严重？不会啊，因为每个人对于表演艺术的强烈度不太一样。我也有发现女生的比例真的比较高，是。讲完了吗？讲完。我自己的观察啦，我觉得，因为刚北海有讲到一个观点，我是觉得跟我观察有一点类似。我觉得他就是我觉得现在到处的免费跟很多的活动，会不会其实也是一种练习，就是让台东人练习更接近艺文或更接近表演艺术。那个练习其实应该到了差不多的阶段，我们应该要开始知道什么叫做使用者付费，我就应该要到这个阶段了，但我们还没到这个阶段，所以才会有这样的结果发生，就是那个阵痛期，对不对？对对对对。但是我觉得现在讨论这件事情是非常好的，因为我们就正在准备要开始阵痛了，要知道什么要付费了。那让我来直指人心问一下吴萨，你是会付钱进剧院看戏的人吗？我会，但是很少，因为我本来就对看电影跟看舞台剧跟艺文活动我比较没那么强烈，就是这个对我来讲它不是我 很可以很生活中 去滋养的方式，对，所以我就不会是这样的 TA， 但不代表我不会不花钱，对，所以其实我也会花钱去看电影，我也会花钱去看舞台剧，所以这些我会，但是就是一定是某种程度强烈我很想要去看才会，可能那个议题有关。对对对，你说去年你有去看那个布拉瑞昂的我跟我们，对对对对对，我有去，对，就是跟自己有关。然后像阿米斯音乐节 也是去募资平台去，但除了支持之外，但因为也觉得跟自己有关，对，所以这个我就会愿意掏钱。所以我觉得那个就是我不是这个的 TA，但是我会愿意付钱。其实一样，我也觉得大家赚钱很辛苦啊，你愿意付钱，你就会去选择说，哎，你要花在什么上面。那也一样，我觉得那个单位啊，或者是你今天要演出，或者是一个店家，你有没有做好准备让大家付钱给你？你有没有做好这方面的功课？所以我觉得这互相的啦，不要去怪说，哎，你怎么不付钱在我身上？因为哎，你不值得，不值得啊。也是，也是。所以其实，好像有点要跳题了，算了，不要。对啊，你要为什么说说看？因为我觉得其实这个就是叔叔姐俩的累积。为什么叔叔姐办活动会有这么多人？我觉得那个跟建立品牌很像，就是你没有花真的功夫去建立这个品牌的，不管它的形象、它的外在、它的内容，没有让一群人跟随你，那你办活动都不会有人去参与。对，就像是一间民宿也是一样，你没有花时间好好去经营它，不是只是外表好看，可是它没有内容，那你永远不会让人愿意就是塞爆你的房间，那你永远都是等到节庆才有或假日才有客人啊。其实我觉得是对应的，对。我也可以跳题问一下，就是三位赞成这些免费的活动吗？
我觉得不是二分法、欸、对对对 对, 對，我同意我同意，但我想要听听大家的意见，因为对我来说我觉得我也有很多不同角度的思考。那 我自己也是受益者啊，就是小时候也会、欸、有免费的、图书馆资源，我也会去借书、嗯哦、然后还有免费的电影，因为学校我记得我刚来台东的时候最喜欢去图书馆看电影、嗯、哦，免费。然后你知道我考那个台东大学研究所是为了可以借40本书，哇，好可爱、喔、就像是有人为了拿到什么然后去结婚是一样的意思。对啊，就觉得上一些理财课程怎么那么好，就是又可以看电影又可以借书，然后研究生又可以借到3个月。那北海呢？我忘记问题是什么了。免费活动赞成吗？免费活动赞成吗？我觉得是阶段性任务，对，阶段性，对，我就是刚刚讲的，就是要培养这个习惯嘛。那这个习惯如果培养起来了，但是我觉得人的惯性真的是很危险的事情，因为原子习惯大家就是一直累积累积，然后就会恶习难改。嗯嗯，就是就刚刚讲的阵痛期也是必须的。那阶段性要接到什么时候其实很难被定义、啊、对，但是我觉得现在应该算是一个阶段了，就是要往下一个阶段迈进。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当大家开始讨论这个议题，会觉得对啊，使用者付费开始有这样的意识、嗯、就是要开始了、嗯、因为如果当现在还是一票人都觉得说就是要免费啊，什么使用者付费、嗯哦、我觉得这个就是还没有被培养起来、嗯、可是当大家开始有一些这样的声音、嗯、表示有一部分的人可以支持这样的观念，对，那可不可以透过有这个观念的支持者，可以让这件事情往好的地方发展，然后也让表演艺术者可以提供更好的表演艺术。嗯，对啊，是是，它就是一个正循环啦。对啦，有时候我反而会觉得是你愿意花钱投资在你自己是什么？嗯，然后所以不会一味的说，哎，你为什么不付钱？你为什么不支持？其实我反而会觉得你想要花什么钱投资在你自己身上？嗯，是啊，是啊。嗯，那也想问一下素素姐好了，因为其实素素姐在台东很特别，就是她有办一个影痴俱乐部，是是，然后就是会常常会包场看很多那种艺文啊，或者是比较小众啊，或者是台湾特别的导演这样子的一个电影，然后在素素姐的号召之下，就常常就是一位难求，没有，就很多的包场活动其实都会办得蛮成功的。对，那到底素素姐在包含对于书店也好，或是对于电影也好，其实感觉上素素姐对于这种艺文活动其实都有蛮多的心力去在这个地方去、嗯、其实现在大家看到的成果都是前面的血泪史、嗯、可以想象、yeah, yeah, 其实可以想象，但是我觉得这个血泪史的这个养分蛮重要的。嗯嗯，所以也想要问问素素姐，就是包含在台东这样子的包场店，当初为什么会想要开始去这样做？然后跟台东，你觉得如果我们刚刚讲说艺文人口比较少，可是其实光看可能包场去看电影的人去还是有，对，其实是有这样子的人在的。對對對，其实我觉得这样说台东文化沙漠有时候对台东人又不太公平。嗯，我们是有观影群众跟愿意付费支持的群众，可是我们端出什么东西来？嗯，那当时候会开始哦，我真的觉得这真的是很鸡婆的事情。嗯，那时候会想要办这个影视俱乐部，也是因为自己爱看电影。我是一个爱看电影的人，这个习惯也都是从小时候慢慢累加的啦，所以我也觉得很谢谢我的成长环境。嗯，就是有这些东西滋养。那来到台东之后，因为我记得我刚来的时候，台东是大同戏院。没有秀泰影城、哦、那时候大同戏院是对我来说比较像是二轮片的空间、嗯、它还是木头椅子。嗯啊，我是没有看过小老鼠啦，可是听说有人会啊尖叫然后把脚拿起来。那可是大同戏院那时候他还说他是影城，他的那个费用还是挺高的，大概250-260。那时候这样很贵耶、欸、对呀、啊、还是220的我忘了、嗯、然后反正就是明明你的规格就像是二轮影城，然后可是你收费却这么贵，就、嗯、可是也只有那一家，你也别无选择，独占市场，对，垄断、欸、那后来当然就中间台东大家知道吗，他就曾经失火过，然后就台东就有一阵子是没有电影院的。
天哪、嗯、因为其实在大概40年其实台东戏院遍地开花、欸欸對啊、40年前吗40年前、啊、就电视 普及啊遍地开花那时候台东市区应该有金轮就有一个、啊、好像关山就有三间大武也有对大武也有所以你看那时候就是遍地开花、欸、对啊对啊他就是坏世围然后就剩下台东只剩下大同戏院嗯那所以他其实也一直因为电影产业真的也一直在跟着很多 时代的潮流趋势、欸 嗯、对、嗯、包含素素姐说你那时候是想看电影可是我觉得想看电影到愿意跳出来办活动然后号召大家包场、嗯、其实那个有不同的程度的渴望、欸、这个真的是因为自己也想看所以就来做对、嗯、因为台北不是只有院线片有时候会有影展、嗯、那因为影展也认识一些就是策展人等等然后还有一些独立制片的朋友那我就发现哎、欸，就慢慢的理解一样的、啊、书的产业然后慢慢去理解电影的产业原来你拍完片子不是就能顺利的上通路是、嗯、啊，这些你看秀泰它比较偏商业性质嗯，绝对是不可能上院线的是那这时候也只能透过影展啊，或者是包场的方式才能让电影被看见那会开始办这个影视俱乐部也是因为有第一个影展也是没有巡回到台东哦然后后来就跟朋友说有没有机会来台东播不过他们真的会抓就是说、嗯嗯啊、台东有人要看吗对啊会怕然后我就觉得啊好可惜哦慢慢的去了解这个结构之后才知道说好那我们就当做一个在地的联系人然后把台东愿意看影片的朋友拉出来对然后就办了第一次那时候办了台东国际纪录片影展就是朋友有那个巡回的资源可是并没有来到台东我们就自办然后朋友愿意有十支片子提供给我们不用授权的影片就自己哎、欸、煞有其事就开始办了第一届的那个台东国际纪录片影展那时候的观来参加来看的人多吗、嗯、反应怎么样平均大概每一场50多人然后我们那也还蛮不错的然后映后座谈我们就找台东朋友比如说可能跟环境议题的就哎、欸找谁然后跟那个记者有关的就找谁是那时候是赶快找合作找资源对因为经费很少不到10万块我们就自己办了10场次哇塞也是很厉害、欸、然后我就想说哎、欸，这些难得有一第一次的这样子活动那我们就、开始把影视俱乐部的社群建立起来所以之后只要是影展啊人们的片子资讯就把它放在这上面慢慢累加嗯，观影的群众，所以还好啦。目前差不多2000-3000人在社团里面，对，而且很长一段时间，经营多久？欸、差不多8年，八年，2015。而且它其实蛮niche 的群体，就是只要素素姐有发文，就下面大家的回复率啊，或者是下面很热闹。对，没有没有没有，因为我自己会想说，很多片子台都没有。好啊，我比较轻松的方式就是我跑去高雄看。哦、花莲台北看、嗯、可是我自己移动其实很简单然后可是我就想说那没有办法移动的人呢比如说我们台东市区的人会移动到西部、嗯、然后可是台东县的、一些学生或家长他们平常来市区是来台东市啦对、嗯、那我就觉得说、欸、那个移动人口跟谁能移动是我一直在思考、嗯、就是比如说我想要让自己自由可是我反而得做更多事情、嗯、才能让自己、选择性跟自由、啊、可是真的从小在台北没有不用去想这些因为太多选择了、嗯、是我不用去做这些串联不用去包场因为我太多选择可以做、嗯、所以当我从台北然后搬来台东、嗯、是真的有这个冲击就会思考说啊，为什么夜市没有每天有、欸欸、因为什么戏院只有一间哎、欸啊、还不能选择所以其实这个冲击对从小到大住台北的我是有这个冲击可是我还好我自己会觉得
不如把大家拉下水一起做、这是我的想法。是也好奇想要问素素姐，因为除了说、就是包含、素素姐在办书店活动或者是就是包场电影，除了说时间的积累之外、你觉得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你做对了，所以你真的可以去掌握到这一群就是真的是艺文爱好者，跟大家可能都能够在你的你就是可以很容易去接收到你去传递的资讯、然后大家来响应、当然包场也不是随便包啊，因为有没有人要看所以也是有压力的，片单片单的挑选也很重要，所以就会是大家想要看，就是我会先看反应做问测试水温，对，或者是说先报名先报名，可是不一定会成，报名到什么程度，对，有点像揪团的概念嘛，开团的概念，像而且我们一定要付费、一定要，对，我们的包场是绝对要付费的，甚至啊你可以看去年很惨，就是因为有一些版权的问题，所以还多出额外的版权费要大家一起支付，是，然后我就在现场放那个捐助箱、然后就有人会私讯问我说叔叔还缺多少3600、好我包了，就有些朋友是哇很支持这件事，对对 对, 對，然后也因为这样的累加、我后来发现有一些是支持导演，比如说支持、之前有杨立州导演的粉丝，他就跟我说这一场我包了，然后叫我办，然后还有那个香港的革命运动、香港的朋友他就跟我说你不用担心，只要没有满剩下我付，可是他们不好意思出头啦，因为你知道甚至拍大合照的时候他就会把脸遮住，是，可是我觉得最感动的是因为有一些片子是、我们台东的听障朋友想看，然后、然后就有、就有另外一群是那个手语老师愿意在现场帮忙翻译，很感动耶、对啊，很感动，那我觉得这些都是我们台东民众民间的力量啦，是、这些意外也不是我能够想象，不过我觉得就是你有那份心、把大家拉下水拉下水哦、你们都是、然后大家 一个人一分力啊，我觉得很像一个绘本叫石头汤的这个故事，是、你付出一点一点一点，然后我们共煮这锅石头汤、就是共好的概念，是很感人，是哎、所以其实我觉得台东有这股力量是可以的，可以往那个所谓的 使用者付费的阶段累加了到现在，我觉得其实是可以的、只是我们可能还没有察觉，或者是说我们还在消费预算、还在这个阶段，或者是、我们还在遍地开花办活动，然后让大家就是已经到了选择性障碍了、我觉得该是要思考了。你倒是一个抖动吗？其实刚听素素姐讲会觉得蛮感人，因为我记得很久之前跟她聊、然后她那时候我就问她说为什么想开书店，她其实告诉我说因为她自己想要看书，她就想说可不可以在一个城市里面会有一个可以让她留下来的理由。对对 My God， 所以我刚刚听到觉得蛮感动，是感觉上那个也是素素姐为什么会开始办这个影子俱乐部、其实也是因为他会，我想说我累加这些习惯到底是怎么来的，因为我爸妈太忙了，所以就是、放我们去图书馆、然后家里都是套书，所以小时候陪伴的都是书啦、很好耶、都是书，我们都不是书那你是什么？我们模板啊，铁丝啊，铁锤啊因为我也是爱看书的人、瑞哈也是爱看书，然后我真的 你也是吗？ 我最近才开始看，但我最近有热爱看书天哪，就我不爱看书我真的很感谢就是爸爸妈妈他们，从他们其实 是个教育，他们也是忙、他们其实也是忙、但是我爸爸他就觉得说他好像没什么时间陪我，但他就会买很多书丢书给你，不是 pad， 对，就他就会，以前没有 pad 啊，也是没有没有，对啊，但没有，然后所以我没什么事情做的时候、打发的时候，我就会觉得去看书里面就是我悠游的世界，天哪，黄金屋在里面，对啊，你就觉得你的人生就是很有趣，就是你会从一本书又一本书里面一直去看到，我觉得电影其实给我的感觉也是、它更浓缩、然后它更、
更多的可能视觉听觉就是更多的元素的组合，它两个的魅力不一样，但是对我来说我觉得那个都是灵魂的渴望。天哪，你们真是共同爱好者。我觉得他像朋友的，因为那个小时候喜欢看神话故事跟历史。哇，我历史最差了，难怪不爱看书。但我觉得那个真的是像吴三讲的，你刚刚讲，对啊，其实你不用去看音乐会，你旁边就有你部落苏敏恩，就是你的，这真的是我觉得那个又完全不同的思维。其实我们旁边听，我们会觉得蛮羡慕的，嗯，就比方说我们身边在小时候没有这样的资源，嗯，所以变成说我们的取得管道它可能会比较大众化，比如说电影跟书，其实是蛮容易可以取得的，是。确实环境有点不太一样，但是我觉得我也很感谢，就是包含移居在台东那时候，因为我在台北的时候，其实我是算蛮重度喜欢看艺文表演的人，然后那个时候、你超重的、你不是就是一出来节目你就全部都包票、文艺美少女，就是会一开始挑说哪一些我喜欢看，对啊，可是移居到台东的时候，其实我有一个这样子的顾虑，就觉得说好像在台东的展览啊或者是表演都比较少，但是没有。但是没有，没错。而且我记得你那时候还跟我讲说，在台东好幸福。对对，很多。我来的时候我才发现说，其实没有其实根本不是沙漠啊。台东的艺文活动很多很 多，而且它的票价真的就是台北的对折左右哦，三折了呢。你看上次万芳开唱，天哪，那他是说最贵多少？800。哇，在台北小巨蛋一张票都3000不止了吧？起跳。对，那所以其实我不知道，可能。北海的角度可能跟我不太一样，因为它毕竟是整个艺文台东艺术节跟艺术节艺穗节的行销总监，他可能更看到的是整个大台东的观影的状态。对，但是我身为一个移居者来说，我是超级感谢在台东我有这些资源，而且我很喜欢，就是他虽然不是说他虽然比较便宜，但是他一定都是有收费。我觉得这个收费非常重要，全部都免费啦。对，那总监你怎么看？但总监好像觉得还是蛮辛苦的，他觉得不太票价便宜，是不是这么便宜还很辛苦？是不是一年票价最贵多少？1200吧，一千，看对1200，而且很重点是便宜了还没有人要来，啊、什么意思？有时候100啊，是不是有100的吗？是不是总监100啊？是不是没有？我怎么不记？我记得200-300的啦，至少200。其实我觉得，请说实话，要看啦，看哪一种戏，就我觉得也是会很吃。刚刚像苏苏姐讲说，那个戏本身到底有没有吸引、是那什么样比较吸引台？因为像是《笑声瓦舍》一出来就爆卖啊，爆卖，就是他只要开卖第一天就秒杀。对啊。但是像有一些古典乐类的呢，就会非常的难卖。但我觉得也理所当然了，因为其实这样子的群众本来就是比较少一些。对对对，但因为艺术节它本身它必须要照顾到，对，照顾到很多不一样的群众、对对对，小朋友这样完整啊，没错，对，名单要完整，对，哪一类的比较好卖，哪一类的比较小朋友的比较好卖，小朋友也还行，但最好卖应该是戏剧类，戏剧类，对，不然就是相声，就是其实我觉得还是相声啊，相声瓦舍、他们都很爱去相声瓦舍，是因为。大家想要轻松娱乐，在这个苦闷的时代，还是比如说品牌，我觉得是吃品牌，对，吃品牌，真的真的。因为相声瓦舍已经来台东连续非常多年，那他、因为他就很好卖嘛，所以我们策展人就一直不断的邀请他们来，因为当然就是台东人也很想要听，是，所以当然就是有这个品牌的效益，跟大家已经有对他们的、关系有累积起来了，對對對對，其实品牌还是有它的那个聚众的那个力道嘞。但是我觉得在表演艺术里面，如果这个地区很讲究品牌，其实这些小的剧团、实验性的其实会很辛苦，就很辛苦啊。对啊，因为你永远就吃不到那个就是观影的饼啊，就是大家你永远就是在很辛苦里面打转，就变成有点大者很大。素素姐那怎么办？就是如果行销总监认为说 TA 有点难找，就是有一些特定类型的表演会有点卡关，素素姐有没有一些过来人的经验？没有没有，难免一定会有人少人多的时候，去平均平衡是啊，只是说像有一些也是需要新的实验团体、实验剧团，我们现在在台北蛮常看的，是，那我也觉得小它有时候慢慢的也会变大，像我20多年前
认识的无独有偶剧团，它也是很小，然后也会在各个比如说店家，然后表演小型的偶。可是现在你看，它可以演到中大型的偶了。对啊，也是需要伯乐能够愿意投资这种刚开始的，嗯，对不对？你知道艺文团队最难就是在于，你永远不知道你的那个爆发点跟你饿死的那个哪一个会先来。对啊，对啊，是很辛苦哎，都要写稿啊。比如说平常要去做教学，然后他还是要有创作能量，然后甚至也要投案子。嗯，可是刚刚因为刚 Rita 问素素姐那个问题，就是怎么样建议那个北海？我个人的想法是，其实我觉得这他们两个其实经营的方式本来就不太一样。为什么？因为素素姐经营是自己个人的品牌，对对，我个人。可是她其实她其实是投标案，她每一年都不知道我下一标会不会是我，所以她即便用尽心力去经营，都有可能下一次都归零。对对对，其实不太容易。是啊，是啊，就像她昨这前阵子讲的，我都下广告都还没有人要来，对。下广告没有人要来，有什么稀奇的啊？在行销界，这个对啊，现在就是不是、啊、不买广告也摸不到人。就是其实这个世界的变动真的很快。是啊，是啊。有另外一个方向，或许可以试试看，比如说找赞助者，比如说好，我们现在就随便讲一个大品牌好了，他愿意赞助500张票，然后让你去。找那个学生来看，或者是部落的，对对对对对，这样子这是一个方法，这也是一个方式，就说可是素姐，那我问你哦、喔，我反问这件事，好我们请大厂牌，然后提供企业提供这个免费的给部落或者给其他需要，他那些人不是也都是拿免费的嗎？对啊，对对，他们不就也就在那个循环里面、啊、循环里面吗？他们就可能会从小没有机会去习惯付费看表演。会不会有这样的情况、因为它是单次性，如果要符合那个人数的冲量费这种、有道理，有道理。如果是单次性要看流量，就可能用这个方法。但如果你要永续经营这个品牌，可能它不会是唯一的方法。因为、如果让部落孩子有机会来到这边看剧，当然它是一个 体感、yeah. 它是一个体验，然后慢慢的或许他会从认识这个比如说布拉瑞扬剧团，然后他就会向往说哎、原来可以跳舞这么开心，我也喜欢跳舞，可是我一直在被压抑着，然后或者是说然后这些体感让他多一点刺激、或许他下次有机会再看到的时候，他想说他可以有能力的时候付费支持，我觉得那是后端的啦，因为我自己小时候也都是免费的、然后后来当我自己赚钱，我才知道说哦，我大概要分配比例，比如说我一个月赚3万块，那我花在艺文方面只有5000元扣打的话，我就要精打细算我今天到底要看哪一出剧哪一本书，然后5000元结束就等下个月、要做这样练习啊。刚刚素素姐其实在前面的时候她有提到一个问题，我觉得蛮好玩，她说其实像包含观看艺文活动付费这些事情，它其实是一种习惯，那习惯其实是要从小去培养的，可是那个她好玩的点，她提出说可是她也在思考说是谁培养我、是谁培养她自己、让她自己有这个她会付钱去买书付钱去买票付钱去看剧场表演这样的习惯，是，对啊，这其实也是一个很有意思的，我觉得蛮有意思的问题，是啊，就是究竟这些艺文爱好者，我们的人生的路径是怎么样被养成的？对啊，对啊，你怎么养成？你怎么养成的？我怎么养成的、变成幽人神谷？这个，我想看。小时候在台东，其实我参加一些戏剧营啦。其实台东，你就喜欢了，免费的吗？要付费的、因为那种夏令营、冬令营那种，就那时候说喜欢吗？也就觉得还蛮有趣这样子。对，那我讲什么？就产生了一点兴趣。可能然后之后再遇到，再遇到有人是，然后就进去了。没有要考试吧？要考试吧？53号跟一来，这很好笑是，因为我刚才问这个问题的时候，我自己在想。
然后我发现我很喜欢看艺术表演，可能是跟千面女郎有关呢、欸，是不是？是不是？其实都有原因、啊，就我们会变成这样是有原因的。就我因为看了这套漫画，然后我就觉得那个演员的养成过程太迷人，然后包含那个戏剧，它是有好多人的努力，灯光、音响设备、剧本、导演都从千面女郎里面去构成，然后让我、就是、精彩经典，它就是教学书，它不是那种爱情漫画书，它是真的是教学书。有可能我们现在要养成戏剧版人口，搞不好就是培养一个台湾很厉害的画家画一套这个跟表演艺术有关的书。你知道《灌篮高手》他养成了多少爱打篮球的人，篮球梦的男生，对啊，直到现在排球少年画的内容跟我朋友的小孩现在遇到的排球队状况一模一样，所以我真的觉得他有去做考察，是、非常有趣哎、欸。谁要画？然后就因为这样开始接触之后就养、慢慢养成这个习惯、因为对我来说阅读就一样，它就是多重的阅读，它不是说只有坐在桌子上然后看书才叫阅读、像看漫画啦、看电影、然后看戏剧，这些都是阅读，甚至有很多戏剧都是从文本再去改编的呀、对，没错，电影也是，没错，没错。还有一个，我觉得那个环境这个东西，就是你的方方面面，就是比如说像，其实我们之前在看那个人类学的书，就是一个民族，他如果对气味、他的文字的词汇量很多，就比方说这个民族其实是非常在意这件事情，所以比如说，当我们的环境里面，如果我们眼睛看到的海报，就是一个影展，就是一个戏剧表演，我们看到的艺文刊物，我们周遭的人在谈论的话题，然后我们去剧院里面可以接受到的这些表演、就是这个东西它都是一直在一种养成、一种曝晒，对它都不断的让你在这个环境底下，你会觉得你好像很自然而然就是要走进戏院去看戏，对啊就自然而然，比如说在部落大家的音感都那么好，对，然后它就是自然而然，八部合音也，它也没有一个乐谱、它其实就是共振，对，感受呀。Yeah. 就是你在部落里面，好像你开口唱歌，它就是一个很自然而然的。是，所以我们现在就在培养那个自然而然。就大家对艺文活动要有好感，然后接下来就是愿意付钱去看进戏院看戏。是啊， yeah. 就是慢慢的在养成有这样的协议跟基因。可能一个爸爸他很习惯带他的小孩去剧院看戏，他的小孩那个养成的速度就会快很多。是，对，讨论啊，甚至就是好奇。你看，我就会好奇演员的妆怎么画。鼻影都说得出来。因为在舞台上会打光，然后那我们亚洲脸孔就是那么平，你如果再打个光，哇！我在后端二楼三楼看到的是一个都变无脸男。不过我有点好奇耶，就是如果说在台东、而且在市区、然后大家是你如果不去看电影、不去看书、不去看艺文表演，那台东人那怎么娱乐的娱乐会是什么？我这边很多人去钓鱼啊。钓鱼哦，还西边河边钓鱼，就太平溪出海口，早上就很多人在那边钓鱼、好棒。青门溪也很多吧、欸、我们那边很多。对啊、那市区的年轻人呢？我觉得大家都在滑手机吧。你这个是 real 的答案。真的，但我觉得其实我有点悲观对于表演艺术这件事情，因为其实现在的不管是孩子或者是我们大人，就是大家都离不开手机，离不开荧幕、看 YouTube 短影音，其实大家都已经被这样子的娱乐被充斥了。是，其实要去对抗像以前传统的表演艺术这么真活生生、活蹦乱跳的那种演员在你面前演出，其实是有点距离的。对，其实我是有点悲观的，但或许这也是值得努力的方向。因为我自己本身是演员，在台湾演出的演员，其实我知道那个，对，我知道那个在现场看演出的那种震撼，跟透过荧幕小小的手机不一样，差非常多。对啊，是，所以我相信真的是要，或许要有一些小小的契机，让不管是小朋友或者是大家去接触这样子的耳濡目染。或许就是我的使命吧，请你继续表演。对，请你继续敲鼓。好，是使命都出来了。对啊，是不是真的？请你继续，不要间断。对啊，虽然很难，但是你会想象、啊、你可以想象没有这些东西的世界会有是现在这个版本多么可怕吗？就是大家真的都是在滑的时候、我刚刚北海在讲的时候想到一件事，就是我自己有一个
很喜欢的台湾的剧团叫舞狗，嗯，对，然后他们的动作就是极度缓慢。哎、欸，我有认识到舞狗的演员呢、欸，我也活生生在我面前。骗人呢、欸！是我们店的那个伙伴，就是以前在舞狗、格力，然后包括我的好朋友也有一些在舞狗里面。嗯、那但是我非常深刻，就是我进那个舞狗去看戏的时候，连我就是其实算蛮有习惯在看影片，我都会觉得说也太慢了吧。然后我转头看我的那个身边人，就我老公，他已经睡着了，睡死到不行。然后后来我们就因为我们也认识不够的朋友，就出来之后，我就在那边求我老公说，他整个这边大睡特睡。然后反而是无垢剧团的演员，他们是非常释然，就说哦，他们很正常啊，就刚开始看无垢的人就一定都会睡觉的，这样、嗯、多睡个几次就会慢慢醒过来，哇，很赞耶，这样，然后就可能 在下一个片段会继续睡，这样是他们好坚强，多睡个几次对，那也一样啊，就是从无垢再延伸，我就是认识一个纪录片导演，嗯，他就是看无垢的剧，然后他不知道为什么他是感动到哭的，嗯，然后他很好奇说他到底是因为什么原因哭，所以他花了13年的时间跟在 My God 那个创办人旁边，对，在旁边看他当初拍没有一个标准，他就是拍他的日常。行者那部片的导演阿宝，阿宝导演，然后呢然后就拍出行者然后你就可以从行者再去看这个人创办无垢的这个人他是如何成为无垢、嗯、那我就觉得这样交叉比对、哦、甚至会有一些延伸的书、嗯嗯、然后让这件事情更立体、嗯、很有趣，对耶、嗯、让这件事情更立体是要有这样的人愿意，对、哦、尤其是在现在、嗯、因为我们真的连我觉得就算是比较意识的人，你真的都很难避免你不被手机绑架，是你滑手机的时间、嗯、然后你回社区，然后你我们被绑架了，你看那个是九小时，对呀、啊、就都很难、啊、他会提醒，他会告诉我们说我们花了多少时间，你看你还下广告啊，就是希望大家多看，对、啊、可是台东有一些地方很有趣，我真的有去被带到一个没有讯号的地方，我开始焦虑，然后焦虑了就是一直要看有没有讯息，然后等了30分钟啊，发现真的没有讯息，我就真的释怀了耶。还有一次参加三零阅读节是山上没有讯息，没讯号，然后你就会回到这个你眼前的这件当下，是专注在当下，不受干扰。去看演出也是，看表演艺术也是，对，你进到这个剧场就是全身关注，对。然后这个时段就在这个空间跟大家、啊、跟旁边的大家跟台上的演员一起，对，在那个时刻这样，对，还在顾手机真的是就不必了、嗯、有时候我去进电影院，我看到在看电影看到一半、哦、有人接手机，我真的觉得对啊 why、嗯、你进来干嘛，他的这个礼貌对、啊、没有做好。所以我刚刚在听北海讲那一段的时候，我会觉得因为他可能又站在表演者立场，他更能够感觉到那个难度，其实是好像那个螳臂挡车这样子，很不容易。是，可是另外一方面想，我想说，其实我又不能想象，如果连这些都没有了，如果连表演艺术都没有，如果连纸本的书店都没有了，嗯，那我们的世界，我会觉得那不是我想待的地方。对呀、啊，对呀、啊，你说不是好恐怖哦？对呀、啊。真的，你说不想待，也是我当时候来台东就是一样去找阅读空间，我就开始找台东的阅读空间，然后才发现哎、欸，原来台东都是书局居多、嗯、没有，然后我就很好奇问在地人说那哎、欸，那你们有曾经有过什么样的书店吗，他说哦，就是那个、啊、金玉堂哦，统一文化广场、哦、都还是书局，对，书局啊，那时候大部分就是我就还是比较常去用图书馆的系统，是啊，不然的话大部分都是卖文具用品，所以来了7年我也是从一些西部的书店伙伴才他们一直推坑我说你就亏一斤，然后我就会想说怎么可能，不可能，然后慢慢的去释怀，原来台东人想要开的书店是大型的，因为我有问、台东的朋友说哎、欸，那你去西部会去书店吗，他说会啊，去高雄会去成品，然后去台北会去101，大概就是这种大型的，然后、哦、原来
大部分想象的书店都是大型的，嗯，可是我在台北都是去小书店，嗯，因为在十五六年前小小书房就开了，它就是比较小型，嗯，然后我甚至在书店不一定是买书，我会参加到那个做羊毛毡，嗯，还有编织，想说哇一些工作坊是这样，对呀，啊，它不一定是阅读读书会，哦，或者写作课，哦，它也会很有趣的，比如说调酒啊，调酒课，然后对应到书里面有讲到调酒，因为他们要杀出个重围，必须要有很丰富多元的那个活动去刺激消费者，所以就觉得有这样子小而美的书店也很不错。是啦，真的就后来想一想会觉得说，嗯，有时候呼吁大家好像要去艺文活动看表演，好像也怎么呼吁大家也不一定会进来，但我觉得如果去想说那如果有一天这些东西它不见，如果这个是你可以接受的，那你就继续。如果你发现的时候你有点难以忍受，那你就真的多做一点事情去改变些什么。嗯，真的就是你可能就买一张票，嗯，买一本书，嗯，那他可能，但每个人有这样的意识，他就是这个东西他可以延续下去的一个理由或一个契机。是，我突然想到，你知道国外有一个行销活动，我觉得超酷，在十几年前有得到坎城，它叫做就是烧掉图书馆。因为对，有图书馆，对，因为就是他们在说他们那个州的那个借阅率就是非常低，就大家都不看书，嗯嗯，然后说他们就做了一个行销 campaign， 然后再讲解每一本书有多好看多好看多好看，然后告诉你说可能在一个月后这一些借阅率低于多少的书都会被集中然后烧掉。哇，秦始皇超级，哦，你知道那个强度很强，然后就那个州的那个州名大家都，因为可能有一些书很冷门才惊觉，对，可能是什么动物解剖，可是他就是会有某一个领域的人很在意这些东西，然后所以大家就有点那种好像被火烫到你知道吗，就开始去那个图书馆一定要用这种手段就对了，超激烈，这也是很 重要这样子。那但是反正那个行销 campaign 后来还有带出就是这些东西的最后的，对，最后的议题，嗯，我觉得这蛮重要的，嗯，对，嗯，的方式，嗯，那我就会想要发人省思，发人省思。所以苏苏姐你要来烧书吗？烧掉图书馆，我反而很心疼，因为，欸，曾经有剧组来我的书店买那个外面便宜的二手书，然后他说他就是要呈现一个书的空间，最后那个书房被烧掉了，啊，然后我就想说，啊，你这些书要烧掉，那 我给你的书 其实我都会用很便宜的，比如说杂志啊或者是那个真的很破的书才会卖它，不然我其实舍不得卖。对啊，即便是一些我不太看的书，可是我还是舍不得你最后因为拍片把它烧掉。嗯，那为什么要烧真书，要不烧一些那个硬封面，假书，对，假书就好。对，就用报纸，然后外面用一个壳。对对对对对对 对。好啦，花开堪折直须折。是啦，莫待无花空折。哎呀，所以硬要下一个 ending。那我们休息一下，我们要进最后的这一次 4.0 的 ending 的单元。呀。慢播信箱。在刚开始的时候提醒大家哦，从 4.0 开始有这个慢播信箱，大家都可以来提问。那这一集的提问呢是播友提问吴先生啊，对对对对对，口天吴，部分的台东人常常喊声台东需要秀泰，台东需要陈品，但是当大型商业模式进入之后也会出现担忧的声音，嗯，比如说全联中山店它就是对面就是中央市场，哇，全联对抗中央市场，对，那像成品之前在台东的时候大家也会觉得说，哎，会不会对独立书店有冲击等等，反正你就是很多挣扎啦，啊，就像便利商店开了对部落的修吧就有冲击，啊，对呀，啊，那你到底要怎么办呢，对呀，啊，不开，可是有人就觉得啊，没有便利商店，哎，又好像又说这边是沙漠，对 啊， 什么都没有，到底要怎样，台东人的需要跟想要是什么呢，我们来看看，我们来问问北海跟素素姐的看法。在看小超吗？小北海没有答案，没有答案，就是提问。提问啊，哦，那我觉得题目也蛮有趣的。题目本身前面的前提，因为我觉得上次就是有在想这件事情的时候，我觉得成品跟秀泰到底有没有需要？那其实本身他们业主就会自己决定，因为台东其实市场
本来就是不大，对，不大、嗯、他们过来到底会不会倒，是不是过来马上就倒了、嗯、对啊，他们自己也会去算一下自己会不会倒啊，或者是、嗯、有一些就不进来了，没错，对啊，那在地的朋友我觉得也不用害怕，因为我觉得在地有绝对有在地的优势跟在地的了解，那在地如果觉得、欸、有备受威胁，但刚好也是一个成长的机会，不正向，我不想听这种的，太正向了吧？但我觉得就是互相竞争了，良性竞争，对啊，对啊，对啊。然后我看问题到底是什么？有是回答完了吗？差不多，差不多，回答的蛮好的。素姐，那你呢？觉得这不可逆啦，因为我自己也是，享受者，我也是会享受秀泰的专业的那个。对设备，对啊，如果我今天是一个拍片的人，我绝对会希望我的片子在这么优质的空间被播映，声音还有它的色泽，是，对啊，你如果是在户外，哇，那个荧幕会波浪、啊、而且还多很多干扰，对啊，还有蚊子，对，这样子啊，所以我觉得就是一个很棒的，都好都好，哎啊，只是说一样就跟北海说，在地人也不用担忧说会有冲击，啊，另外一方面真的是会，我刚刚有前面有讲到说，哎、欸，你有没有做好准备，让消费者愿意进到你的店面？呀、嗯、呀、没错。可是我觉得像你看那个中央市场，它也没有因为没有啊超大间的全联进驻就萧条啊，属性就不同啊。反而我觉得，如果在艺文活动，即不管书店、大型书店、独立书店，或者是艺文表演的活动，大剧场、小剧场，其实反而这个东西越多元，你好像这个市场的才有热闹，对对对，或者是这样的客群都被养出来。就、啊、就像常有人问我说啊，那个电子书出来你们会不会担忧，说不会啊，我自己也很爱用电子书。嗯，对，尤其住在、你如果是一个华人住在国外，你如何买台湾的书，因为在亚洲区台湾的书真的非常棒。嗯，然后甚至我去马来西亚、新加坡，其实也都是看那个他们那边的华人也都是看台湾的书、欸、是没错，马来西亚是这样子、对啊，对，所以 我自己会觉得有没有一个好的作品反而是我比较在意的，这是重点啦，就你有没有把自己就是维护的很好、然后你的品牌形象有没有照顾的也很好，你有没有那个内容有没有被经营的出来，对对，那个才是你的品牌不会受到任何环境影响、对对。那台东的艺文比如说一样的表演，可是我们有很棒的环境， 对、对，那有你看像阿米斯音乐节，它的背景就太平洋哎、对呀、啊，这就是独一无二的。然后月光海背景是在，就是也是太平洋，你直接看，你直接看月光，对，加月光，对对。哎呀，哪里有这么棒的空间？不过我觉得真的还是开始要建立那个使用者付费的观念，我觉得还是会让这个环境变得越来越好，因为表演者也好或经营者也好可以提供更好的服务更好的表演嘛，对不 对, 对, 对，谢谢五哥、很棒的结尾，结尾了吗？你刚刚那一部分可以收在这里，很棒很棒，所以下课给大家一个小小的功课，让大家今年都进戏院至少看一场表演，对对，买一本书，买一本书，每次走进书店就习惯买一本书，对，看一部剧，对，这样子你就会发现说，哎、欸，你喜欢的那个世界，它可以真的继续的运作下去，是，对对对，好，开启不一样的世界，对呀、然后就开始去当那个，像那个布拉瑞昂就是这样看完就变舞者了，是、是是是，另外一个人生的打开。今天就到这里了，台东漫播，漫播台东，下次见，拜拜，拜拜，漫播信箱，我要海绵宝宝版的，漫播信箱，好，五三恩版的，刚好都可以录一下。